所以呢，待会呢，我们只要喊“登革热房子，人人有责任”，所有的朋友们，大家一起喊赞，好不好？大家呢，共同来维护我们整个大台南所有人民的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的台上的所有的，底下所有的长官跟贵宾的，还有现场所有朋友，大家准备好了没？我要跟大家说一句，有各位真好，谢谢大家。
前做者啊，基础金砖拿出来，啊，所以我希望咱信心放量之前，啊，有决心，你把咱的环境更加好。我是李佳，在此祝福咱的台北环保，各位好朋友，各位环保志工，各位社会安定的力量，大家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。谢谢各位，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来。